ハードスカイ。那接下来跟大家聊点轻松的重训健身的训练专项，及其目的为何？我该练什么？为什么我要练这个？很多人都知道训练专项有分成好几类，我今天特别挑出健美、健力、举重、CrossFit 这四个项目来跟大家解释其中的差异。那也许可以帮助你认识到这些项目，好让你在走进健身房前能知道自己该以什么为目标。走进健身房后能知道自己该做哪些训练，或者是我该请什么样类型的健身教练比较适合。我知道很多人都知道这四大项目是什么，但我知道有更多人分不出其中的差异。为什么这么说？有时候我去游泳池，那有个老爹就跑过来，他就跟我说：“小雷妹，我看你身材不赖哦，你有在练举重哦。”我当下听到举重，我就想，他讲的肯定不是我们知道的挺举或抓举，他应该单单就是觉得举得很重，就叫举重。所以当下我也没有想跟他解释，其实我练的是健美，而不是举重。因为我怕这个一解释起来，我在旁边架台摄影机都可以录一集了。讲到举重，简单来说就是将放置在地面上的杠铃，以双手高举过头。那目前比赛分成抓举 （snatch） 以及挺举 （clean jerk）。抓举是指一次性把杠铃举过头顶的运动，挺举则是允许先将杠铃上脖子、颈前、肩上。然后再举过头顶，所以通常挺举的重量会高于抓举。那这两种举杠铃的动作都必须一次完成，中间不能有停顿。在正式比赛的时候，会先进行抓举，再进行挺举，各三次机会，取个别最高的成绩加总。举重它是一个非常技术性的存在，你们想，一个那么重的重量，光是要把它脱离地面就已经非常吃力了。更何况你还要把它双手高举过头，那是需要多么强大的爆发力，多么强大的腕、肘、肩、背、核心、臀腿，还有活动度等等各种身体数值才能完成的动作。再来，男士们最爱练的健美，健美的定义是什么？增加肌肉量，控制体内脂肪的比率来改善身体的线条。一般而言，体态是否健美，我们会以你的肌肉量是否足够，那你的体脂肪率是否够低作为主要指标。所以你会看到练健美的他会把动作分得非常细，针对身体上面各个不同的肌群来做锻炼，很多单关节的动作，孤立肌群的训练方式。我记得有一次有个学生要来体验教练课，那时候我在旁边，他的教练就问他说：“你来重训有没有期望达到的目标？”然后他的学生就回答他说：“我想要降低体脂肪，增加肌肉量。”教练听了就说：“所以你想要拥有的是健美型的体态。”然后我还记得那个学生听到健美的反应是：“我没有要练健美，那个太可怕了，我只要降低体脂肪，增加肌肉量，有点线条，这样就好了。”然后那时候我在旁边听到这句话，我就在想，降低体脂肪，增加肌肉量，不然你以为我们平常在干嘛？那当然这只是我们私底下的玩笑话，审美观与价值观的认知差异当然还是以自己为主。再来，健力。健力这几年在台湾的风气也是越来越盛行，很多男女也会开始追求力量上的表现，提升三项的成绩。那我们说健美看什么？看身材。健力看什么？数字。刚刚讲到几个关键字：力量、三项、数字。健力在做的事情就是提升力量，不断的刷新这三项的数字。那这三项是什么？卧推 （bench press）、硬举 （deadlift）、深蹲 （squat）。建立在训练上不同健美的地方是建立较讲求全身的发力以及一些技巧。比较明显的，我们以卧推来说，可以看到许多健力选手会拱腰啊、宽卧啊、双脚踩地、臀腿发力，用全身的力量把杠推起来。但健美就会比较偏向于拉长行程，给予该肌群全方位的刺激。由于三项着重在力量上面的表现，所以特别强调神经系统的串联。那健美会不会练这三个动作？当然也会，提升力量，提升全身的稳定性以及神经系统的串联，对于健美的训练上有着非常显著的效果。最后 ，CrossFit 由 Greg Glassman 在2000年创立，全于美国，建立一个健身训练体系。他们所主张的混合健身，主要在于强健我们身体全方位的能力，包含体能、力量、爆发力、速度。好，这边指的速度，并不是像赛跑冲刺那个速度，而是指主的完成时间。那另外还有像是协调性、柔软度、韧性等等。CrossFit 这个系统的训练方式结合了许多运动专项，像是举重、体操、田径等等，把这些动作组合起来进行一个几乎无间歇的训练。他们的运动生理学家认为，高强度的全身练习对于体能的实用性、功能性这些健身达到的效果要好过于那些单关节孤立肌群为了改善肌肉外观的训练动作。当然，他们所指的就是健美。
好的，那讲到这边，相信大家对于健美、健力、举重、CrossFit 这四个项目有了基本的认识。那我再说一次，在健身的路上，审美观与价值观的认知差异还是以自己为主。你喜欢练健美就练健美，你喜欢练健力就练健力，两个都喜欢，两个都练，三个都喜欢，三个都练。像我们蔡老师跟波波也是，三个都有练，三个都不强。没有没有，玩笑话，玩笑话。全台北市要找到硬举比我们蔡老师强的，我看大概也没几个。对，我就是其中一个。好，那我们今天的影片就先到这边，有任何问题欢迎在下方留言给我。来，别忘了订阅我的频道，我是健哥，我们下次见，拜拜。